哇哇哇哇，把最强暴龙收集，哇哇哇哇哇，小恐龙出现那天，意志坚决，哪怕重重考验，战胜恐龙与你去冒险。哈，驯龙少年，新的路就在眼前，突破极限，肩并肩守望山间，心意已决，奇幻征途相约，释放恐龙力量，胜利在眼前，暴龙战车飞跃，勇闯天涯，燃烧茫茫热血，默契无限，让霸气冲天，驯服最强的恐龙。我叫新奇，我生活的世界里到处都是小恐龙，神奇吧？每个孩子都能拥有一台暴龙战车，我们用暴龙战车收服小恐龙，让他们进化成勇猛的大恐龙，参加恐龙对战大赛。我们都想成为驯服恐龙的高手，驯龙斗士，在比赛上大显身手，让自己的恐龙成为最强的龙王。加入我们一起收集恐龙吧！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subscribe our channel and turn on the notification bell. Moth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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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other.乖乖过来吧，我们不会伤害你的。鹰背龙是植食类恐龙，背部长有护甲尖刺。小鹰背龙，不要挣扎了，不如加入我们狩猎队，一起变得更强。小鹰背龙，你后头已经没路了。住手！棒棒！怎么又是你？哼，你的死对头来了！哈哈，没错，就是我。你休想从我面前抓走小恐龙！小丁贝龙，我是彩泉，让我做你的主人吧。站住！小丁贝龙是我的。你忘了你上次是怎么样输给我的吗？那只是你的狗屎运，这次我绝对要把这份屈辱还给你。对了，手下败将，别浪费我的时间了，一边玩去，别捣乱，本小姐可没时间理你，还有许多可爱的素食恐龙等着我去解救呢。拜拜喽。真是猪一样的队友，狩猎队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今天不打败你，得不到小丁贝龙，我就退出狩猎队。啊，你是认真的？来吧！新奇，你确定是这个方向吗？是，我确定。你看这些小树。都是刚才被推倒的，一定要找到狩猎队，否则会有更多的小恐龙被他们抓走的。哇，霸王龙，现在是危急时刻，你要打起精神来。呵呵，是啊，小万龙现在都在驯龙蛋休息呢，要不你把霸王龙收回驯龙蛋吧。是啊，霸王龙，回来驯龙蛋怎么样？不哇，还是不愿意进驯龙蛋。哈哈，前面有动静。我们过去看看。
什么发现呢？这里怎么会有这么深的泥坑呢？青青，你看，小毛孩中招了吧？狩猎队，是狩猎队干的好事。你现在还可以后悔，给你3秒的时间逃跑。一、二，我是认真的，就凭我打败你，我赢了，丁贝龙就归我，输了归你。挺有干劲嘛，要我帮你吗？不用，就凭我，你一边去，等我的好消息。非要再输一次，你才会甘心是吧？可恶，剑龙，上吧！进化领域开启，出来吧，小剑龙，剑刃暴风号，进化田庄，急速进化。输给这个嚣张的家伙，手下败将，现在后悔太晚了。雷霆三角龙冲过去，疾风剑龙防守。哼，只会逃跑可赢不了我的三角龙哦。这是策略，不是逃跑。哟，逃跑也是策略？你我一定会打败你的。我赢了，给你一点甜头尝尝而已，想赢没那么容易。好好看招吧，过甲重炮，疾风回旋，得手了！疾风剑龙！哼，我说过，想赢我是没那么容易的。得意，马上还击！幻影飞镖，雷霆三角龙，挡住攻击！疾风剑龙，用尾巴，用尾巴！我赢了，我终于赢了！三角龙，你怎么那么粗心大意，不能输给他，快站起来！疾风剑龙，我们赢了，哈哈哈哈，终于赢了，我太了不起了！星辰，狩猎队赢了，干得漂亮！
杰克，看你上次输得那么惨，这次我是让你的。三角龙，我们走。三角龙，你怎么了？糟了，我忘记三角龙是只能接受表扬，不能接受批评的。乖乖的三角龙，你是最棒的。这次你是有点累，才大意让那小子赢了，下次一定可以赢回来的，不要生气了。来，给你吃草莓饼。嗯，棒棒，棒棒。嗯，哦，原来驯服小恐龙也可以这样做。乖乖的小丁贝龙，最棒的小丁贝龙，跟我走吧。妈的，妈的，妈的！你的刺，妈的，妈的！啊，幸好没有射了那小丁贝龙，浑身是刺，还那么喜欢粘人，换做我可受不了。输了就算了吧，还是我的三角龙最好。棒棒，狩猎队，这次我就先放过你们了，三角龙。我们走吧，走。谁来帮帮我们？下集预告：新奇和小豪掉进了狩猎队的陷阱里出不来，正好有一只小始祖鸟经过，愿意帮助他们。然而这只始祖鸟正好也被狩猎队盯上了，新奇和小豪他们能成功逃离陷阱吗？下一集谁来救救我们？敬请期待。